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白。今天呢，我们要继续来玩《海盗城城》。那今天我们要做什么呢？今天我们要来去悠游大海。对，就这样。对，每天都小小小的小事情，让你成就非凡。就像是每天读英语单字，你总有一天会变成专业的学生。哦，好像没什么多厉害。好了，每日一位，我们又要来到我们的。每日一位的，奇怪，这里的羊都长大了，为什么这边的这只小猪还没啊？你们是不是发育不良啊？没这回事吧？快点出来吧！非常好，好了，那祝你们家族愉快啊！现在已经有哥哥姐姐、弟弟妹妹跟爸爸妈妈，还有很多的爷爷奶奶了，你们就继续加油吧。然后从上一集到现在，我们的甘蔗好像还没进展，会不会是我太急了？应该是我太急了，我们先不要那么急哈。对，那这个中介之眼，我打算，我刚刚是丢掉一个，好像是哎呀，我觉得中介之眼真的是很容易丢掉的，就是不想一个丢掉的东西。对，然后作者也有表示，就是不能够盖那个门，所以我想说今天能不能去找一下那个门，就是看能不能有找到那个大门。对对对对对，就是看能不能找找看。对，然后我们就出发吧。拿着我们的这个东西，准备再来去悠游大海。上一次我们是往这边走嘛，那这一次我们要不要往这边走？可是这边走就是那栋房子嘛，要不然取个中间好了。这里我们往这个方向直接逛过去看看，会遇到什么好了。我也不太确定会遇到什么，因为我记得这边过去是雪岛，后面过去是一个那个叫什么那个丛林墓。丛林墓的左边一点点呢有一个小岛，就是一个夏日小岛，然后它的旁边有一个亚特兰提斯的那个，就是好像那个村庄，然后沉没在那个水里面。对对对对，好，走，我们就去找那个方向吧。然后顺便食物有了，灯光有了，稿子有了，武器不够，先出一把新的武器好了。要不要用钻镐、钻石做？哎，不要啦。虽然作者送很多，不过我还是用铁就好了。我人很省的，非常省，绝对不会乱花的。对，那稿子有撰稿，应该是不用再多做铁稿，不够再说。好，门啊，这样子 ，OK， 好，走，我们出发。这次准备比较快，就不用再多准备东西了。我想要拿一点点煤炭，对，怕火把不够用。好，走 ，OK， 出发。每天都是这样子的大冒险。我们要关门吗？不用啊，反正这个游戏也就一个人玩，能关什么门？这不用关门，走。等一下，我到底是游错边还是怎样？怎么那么难游啊？好，从这里出发，我们往这边嘛，偏这里的方向游好了。对，大概就是这里。拜拜。我们的铁轨好像也收集了不少，可是怎么应该是接不到我们这那块地。然后也有人贴，就是那个叫什么？那个铁轨那个 bug 的那种生产方式。铁轨 bug 的生产方式，我觉得还不错啊，毕竟就 bug 嘛，那个可以试试看。反正铁轨好像也是只能做铁轨而已嘛，对啊，走开啦，搁浅哦，走开去。我们可以试试看，在下一集我们尝试做做看好不好？我们做个那个很简单的那个非常非常简单的那个生产机看看，也可以顺便测试一下那 bug 在不在。然后我想要开始挖地下室了，对，我地下室可以拿来做一些很好玩的事情，反正。房子没有地下室，你们不觉得很无聊吗？等一下，这什么？说门门到，说找就直接找到，这个门也太大了吧？这是门吗？是地狱门没错啦，可是好大哦，这门可以这么大哦？哇哦 ！You are ready dance, OK？ 我想，这水里面是有东西啊，它的下面。有吗？这里有个光，淡淡的光。门的声音。哦，好。我是想说，它水里面会不会有东西在这？就突然想要是绕一下。好，应该是没有了。我们进门吧。哇，一直想找到的门终于被我们找到了，害我连那个地图都不想做了，因为都有了。那我们就
这个门好大声哦，是因为门的比较雄伟吗？呵，进去了，不知道会不会给一些宝藏什么的。来了来了，哇 ！No！ 哦，痛哎！什么？这里是地狱吗？痛痛痛痛痛！哎，宝箱，有很多箱子。我现在只对这个东西比较感兴趣，我不知道你们是有藏什么宝物。啊啊啊啊！都是垃圾。灵魂沙好用，灵魂沙。石英也拿一点好了啦。对，我怎么样？哦，好，原来点两下就可以全部一次回收啦，真是的，不早说。今天新发现。好，都带走好了。好，这太多了吧？我会不会？我不会被他们打死？哎，我对吼，我打死会喷哎。这可是没有防喷的系列，好刺激哦！好，打完了，走吧。真的吗？没有没有，这个叫。那个叫就是解谜症发作，就是会想说是不是有少东西。这里也盖得太豪华了吧？对面这边有书而且不少哎。Hello， 哦，好多书柜啊！我们可以拆回去做吗？还说其实也不用，我们就直接在这里附魔就好了，反正他都帮我们摆好了，对不对？超级懒惰，可是真的就弄好了啊！这个门，哦，吓死我，原来是猪。嗨，我是一个不重要的小朋友，我怎么下去啊？这一圈好大、哦，我觉得如果我要下去，我必须经过下面的那些，就是烈焰使者他们。哇，这里是最终 BOSS 的地方吗？我是进来到太里面了，我现在连装都还没弄好、欸，应该是哦。有岩浆了，哎、欸，讨厌的怪物，那个我没见过，我记得他很烦，他会召唤，而且他会隐身。好，他会隐身，他会变魔术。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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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好，不会很讨厌，死掉了。因为他很讨厌，我也觉得他很讨厌。OK，Hello，、okay, 你们好。这里有一个宝箱，我想要打开它，但我怕恶魔的心脏。好 ，OK， 我拿完了，快走，快走。所以这不是最终 BOSS 吧？应该不是吧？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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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。好，所以我拿到第几样成就了，我也忘记了。所以。这边是固定场景，不能破坏吗？我可以敲一个看一下外面吗？哎、欸，真的哎、欸，是鸡眼，真的地狱这个应该是门的最后一关了，就是，对，就对，你们懂的，有味道是，哎、欸，又诞生了一个味道是，这岩浆里面应该是没东西吧？装饰用，装饰用。哦，他的感应范围有点大、欸，呵。他哎呦，掉绿宝石哎，谢谢谢谢，感谢。那这里就真的没东西咯，这里也没办法占成，没有办法霸占成我的地盘啊，这里都太那个叫什么，捡漏了吗？好了，我们走吧，我们回去了，我们就拿到这个成就，基本上就逛逛。我是其实也没想到，居然可以找到这种地方啊。我要走咯，拜拜。See you. Woo. 来了来了 ，OK OK. 吼、哦，好刺激哦！我还以为是可以自由行走的地狱，没想到它是连地狱都已经帮你规划好了。对，好，走吧。我要怎么回家？应该是这一条吧。哦，这算战利品吧？恶魔的心脏。但是我很担心，我等一下一个不小心走到那个结局，结果可能下一集就拜补了，你们就啊结束了。哇，有怼！刚我以为是，就是我很担心的，就是我刚如果走进去的话，然后你可能
在回头的时候，他就跟你讲说，你确定要离开了吗？然后你就只好被迫加入跟 boss 的大战，然后打一打。如果你一个不小心把他打赢了，那你就只好OK， 我就完成这个系列了，各位拜拜。太快了吧，太快了吧！我们家在哪里啊？有时候斜眼才看得到，这样子啊，斜斜的这样才看得到，直面的话反而是看不太到。OK， 我们今天也是莫名其妙的拿到了一个成就。我们的甘蔗很美，对，我们就这样莫名其妙拿了一个成就，就好像魔王在睡觉，你没有在打扰他的情况下，你偷了他的宝藏一样。等下醒了，What？那这样。好，走，我们就把这个成就也给拿进去吧。好像变成每集一成就是怎么回事啊？嘿，把这个给放进去，这就是我们的第三个成就。这个不是这样子，世界速速秒、暗黑物质跟恶魔心脏。我来看一下冒险者留言好了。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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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西方海域上频频出现亮光，我现在那边一定有什么。如果有人看到这个讯息，代表我今天生在传说的海底部落，或许已经死掉了。希望你能够代替我找到传说中的海神，给予深海族的吧。哦，海洋之心。哦，海洋之心。OK， 好，这是应该算成就的一个东西吧。好，然后那个就是那个叫什么成就？在这里成就，在这里，我的两个成就在这里啦。想说奇怪，怎么那么少？在这里，这样子。哒哒哒哒哒，不是你，这样一二三四五个成就了，整个地图上面有几个？我记得好像九个成就左右，对不对？规则、故事跟成就，我看一下。击败凋零王，凋零王要自己召唤吗？是吗？应该还好。牧养羊牛、猪跟鸡，登陆上所有的岛屿，然后隐藏成就有七个，特殊武器有三个，防具有五个。然后有七个隐藏成就，所以以七个为目标，所以我现在完成了。等一下太快了吧？这个系列该不会比空岛还要快？一二三四五六六六个来！等一下，六个来！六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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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六个来！可是我连一个神器都没找到，我好逊哦。看样子这个系列完成还蛮久的啊，不用太担心，不用太担心。好啦，那如果你喜欢影片呢，记得点个喜欢。想知道最新影片系列，顺便偷偷告诉我你们知道神器在哪里吗？在下面留言。作者不要听了，讨厌。OK， 就是这样，谢谢收看，我们下回再见啦，拜拜。